玩小鸡犯罪，阿蔡也犯罪，尤其在南美洲会喜欢绑架就是外交官的小孩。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说，这什么啊，在台湾也没听过啊。他秘书打电话给我爸，然后说阿蔡被绑架了，拿棍子打我，然后叫我跪下。聊天室不要闹好棒。现在在影片开始前呢，大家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哦。柬埔寨、缅甸等地今年传出欺骗亚洲青年飞往当地，再用暴力胁迫进行诈欺等案件。台湾造假行骇胁网红马兰小鸡，三天前只身飞往柬埔寨西哈努克港，表示要到其中一个诈骗园区海博园区进行直播。有变态倾向是不是？哎、你们看到的时候，你们有信吗？你们没有人性啊、哦？真假、啊？你们有这么聪明？我也不知道他是谁，可是我看他之前好像就已经蛮多人订阅他，还是怎样的？我真的不知道现在的人到底想要看什么、欸。不是啊，因为我不知道像他这种人为什么可以有这么多的订阅数，然后有这么多人买他的东西，我不懂啊。不如聊天室讲到这边，我先把这个先关掉一下，我先跟你们讲我的故事好了。玩小鸡犯罪，阿蔡也犯罪。你们知道我在阿根廷的时候，大家这边都知道我在阿根廷长大的吧？我小时候去阿根廷的时候，那时候就很小，我做了几件事情非常的夸张。这个我读的学校，我刚去那边的时候，我读的学校哈，就是那种贵族学校嘛。因为在阿根廷的话，它可能分的比较细，就学校分蛮细的。哦，然后呢，我就觉得那时候去很小，然后不会西班牙文，什么都不会，然后觉得压力很大，然后我每天都要上很多课。然后我有几个家教，还有我爸的秘书，因为我爸在那边当外交官嘛。然后呢，那时候他要请他的秘书教我，我就每天这样学，然后我就觉得很问题，于是我就叮灵机一动，那个时候我差不多就是13岁，我就觉得说啊，因为我爸呢，在我去的时候就每一天都跟我说，要很小心在外面，像我们有时候有司机啊，都会请保镖啊。然后阿根廷还好，譬如说如果你在巴拉圭的话，那巴拉圭那时候是有邦交的，你会看到有些餐厅啊，或是尼加拉瓜，有些餐厅外面就会有那种警员拿着冲锋枪保卫还是怎样，然后门有些比较大户人家门外面也是有那种拿枪的警卫。如果是外交官的子女要特别的注意一点，尤其在南美洲会喜欢绑架就是外交官的小孩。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说，这什么啊，在台湾也没听过啊。你们有被绑架过吗，刘医师？等一下啦，为什么要这样，整天搞心态啊。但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骗人的吧。然后于是我就跟我爸的秘书就串通好，因为那时候我爸就有很多国宴啊，然后很多什么聚会啊，就是要去 social 嘛，毕竟就做外交。然后于是我们就串通好，有一天晚上我爸秘书说，我们来假装一个东西。他说假装什么呢？就是啊，我就叫那个秘书，他秘书打电话给我爸，然后说阿蔡被绑架了。我爸秘书就说好啊好啊，他就觉得很好玩，然后就打电话给我爸，就讲西班牙文，就讲一堆，就说你女儿现在在我们手上啊，她现在被绑架、啊、怎样，然后就急死我爸了。我爸那时候不知道是他的秘书嘛，所以我爸那时候就很紧张，然后呢他就打电话给秘书，还因为现在就反串嘛，就是秘书一人试两脚这样子，然后他就打电话给他说他现在要通知台湾的这个大使，然后国安局，然后当地的警察，就是还有军方。然后我就傻眼，然后我爸秘书也傻眼，我想说干，要通知这么多人，那不是事情很大条吗？那之后会不会变成国际新闻？然后于是我们就马上，我就打电话给我爸说，那个我刚刚是我啦，就是我们跟你开玩笑的，你知道吗？我的人生没有被打这么严重过。我爸就叫我立刻回家，拿棍子打我，然后叫我跪下。他就说这个东西很严重，不是开玩笑的，这个是国际，而且绑架这个一个国家的这个外派员的子女是会惊动到就是国际新闻，然后 国防的，然后我就被打了。可是你们不能拿我跟这个晚安小鸡比，因为他是大人，那个时候我就13岁，我不知道。对，然后秘书也一并跪下，哭啊。之后我长大一点的时候，因为我身边确实是有，譬如说我有一些朋友在哥伦比亚嘛，我也是认识哥伦比亚武官的小孩，就跟他们也是朋友。那他们就说在哥伦比亚，因为阿根廷还好，那个时候的阿根廷，在哥伦比亚是更严重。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的弟弟就是被绑匪撕票的，钱都已经准备好了，可是还是被撕票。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爸就跟我讲起来，他说你记不记得很久以前有一个
南非五官瑕疵事件，他就跟我讲这个故事啦。因为毕竟那时候我真的很小，然后我爸就跟我讲了这个故事啊。你知道为什么我爸跟我讲这个故事吗？因为这个故事，他说这个故事闹很大，这个真的是跟国际有关系。然后再来就是南非五官，他不知道哪里还被射了，我忘记了，我记得他是这样跟我讲。然后他就跟我说南非五官是他的好朋友，就是有些玩笑可以开，有些玩笑不能开。然后第二件事情，第二个玩笑就是法文课，因为我们学校是双语学校，那双语学校主要就是母语是西班牙文嘛，双语是英文跟法文。我们法文课老师，我很想整他。我们班只有20个人嘛，我就跟我那个另外一个同学串通好，他等一下法文老师来上课的时候，我就假装举手要回答问题，然后要回答的时候我就晕倒这样子。然后于是法文老师来，就是他就会问说，哦，不输，然后就开始上课，然后就说，哦，这个东西谁可以回答？然后我就举手，然后他就点我 ，OK，Honey， 我就站起来要回答。然后的时候我就说啊，就是西班牙文，就说，哦，我头好晕，然后我就晕倒这样子。大家都很紧张啊，就赶快来叫我，然后去校长室什么的。然后我的朋友，我另外一个朋友又站起来要来帮我的时候，他也晕倒。我们的剧本就是我们两个都晕倒，然后他也晕倒，这样就弄得很大，就说要赶快联络家长什么。我们听到联络家长，我们就跳起来了，然后旁边人都傻眼，然后于是我们就被叫到校长室去，然后校长就是有点暴气，你们两个到底在干嘛？怎样？我一定要通知你们家长什么之类的。结果我妈就来了嘛，我妈就赶快叫车就过来嘛。然后我的朋友呢，他爸要开直升机来学校，然后我回家，我妈就说跪下。我觉得我的人生真的是。所以晚安小鸡，我觉得你非常不好。这种东西可以开玩笑吗？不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同学家长要赶过来，要开个直升机，我整天在下跪。然后之后还有一个，我跟你讲，我也是下跪的，莫名其妙。那个时候好像是921大地震嘛，921那个时候我也在阿根廷。然后呢，我就有一天放学回家，我就看我妈在看电视，然后我妈就在哭，我心里想说哭啊。然后我也没有太管，反正我就走进去，然后就开始哦，继续回到房间 ，OK， 音乐放到最高声，大跳特跳，我妈突然哦压起来，出来，音乐关掉，跪下，又跪下，我靠，又怎么跪下了？怎么这个小孩子一点同情心都没有？我说要同情谁？他说我跟你讲，现在台湾大地震，很可能已经是很多人，我们要帮助我们自己的这个同胞们，你在这边给我跳这个柴案。啊，那个我也不懂啊，我那时候就很小啊，然后那时候我怎么懂？他就说，就开始这个长篇大论说，我们一定要时时刻刻关注我们自己的国家什么之类的，巴拉巴拉巴拉讲一堆。你现在看那电视，跪在这边，好好想想你多幸福。不过很抱歉，我那时候真的不懂啊，我自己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我也不知道那有多严重，我自己翻译自己。然后我在阿根廷还有很多就是大事件没有跟大家讲啊，以后再跟大家分享好不好？